你睡醒了没？连女魔头监考他都敢睡，完蛋了！我操，闭着眼都挡开了。好啊你，江南，你给我起来！老师，考试结束了吗？江南，你就不能好好考试？不要以为你之前考试能够及格就了不起，这次数学突击考，你难道还可以及格吗？应该也可以吧。哼，看样子你很自信啊。不如咱打个赌，这次考试若你还能及格，那以后你怎么睡我都不管。但若及不了格，以后你就必须认真学习，非休息时间不能睡觉。真的？老师你确定？只要我这次考试及格，以后上课睡觉你都不再管？千真万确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这波稳赚不赔。他疯了吧？这次可是地狱级的卷子啊！就是啊，连每次霸榜第一的班长秦雨魔都不一定能及格，他一个踩线王拿什么赢？让我起来答题，绝不可能。早在开考10分钟，我就已经写完了，能精准拿到90分的所有步骤。毕竟1年前猝死穿越到这里，我可不是来受苦的。为了把这些高中学科全部刷到圆满的9级，这坑爹系统可把我折腾得够呛。每次考试前，系统都会发布控分任务，必须精准考到及格线，才能拿到积分升级学科。开法完全把握不住，不是不及格，就是超太多，拿不到满额的100积分。直到经历了上百场考试，我才终于能做到100%精准控分。现在全科9级已经达成，从这次考试开始赚到的积分终于可以攒下来抽奖了。老班啊老班，对于数学9级的我来说，及格轻而易举，你就等着认输，以后再也别来打扰我睡觉了。考试时间结束，后排同学帮忙把试卷收上来。要疯了！为什么这次考试这么难？我大题全空着。老师，我还没做完啊。很难吗？我全蒙的 C， 感觉挺简单啊。我呸！你个王胖子懂什么叫算题吗？好了好了，这次数学突击考只是摸摸底，大家别太有压力。中午了，都赶紧去食堂吃饭吧。至于成绩，等数学组的曹老师批改完，下午会在数学课上公布。干饭人干饭魂！听说今天食堂有超大份的红烧肉，冲呀！红烧肉！我操！男神这速度，上课瞌睡王干饭王！哎，就抢到这么点儿，扎心啊！为什么每次加餐，受益者必是男神？男神，你真是绝了！一人吃我们3人份，以后我这大胃王的称号也让给你算了。这个称号还是你留着吧。要不是最控分准确，系统把我的体质属性提升了，需要大量能量，我才吃不了这么多。坑爹的系统！哇，白大校花居然主动坐过去了，人家江南可是班草。哇塞，白大校花居然跟我们坐在一起，可真让人幸福的发紫啊！怎么，校花你好像不太高兴？是因为没抢到红烧肉吗？实在不行，我忍痛把我这份让给你，反正男神碗里多，我蹭他的吃。你之前跟班主任打赌，说这次考试肯定能及格，真的吗？当然，你知道我的水平，虽考不出你那样的高分，但保证及格还是没问题的。可你不觉得这次考试很难吗？难吗？这不过是你们这些学霸的推辞罢了。每次考完都喊难，成绩出来啪啪打脸，典型的凡尔赛，我才不上当。江南，这次我是认真的。那些题目型实在太难了，王胖子不知道很正常，但你难道没发现吗？发现什么？你难道真没发现，这次数学突击考试用的可都是全国奥数竞赛的模拟试题啊！我考的可惨了，估计连30分都拿不到。那可是全国奥数模拟题。啥？你说的啥玩意儿？这他妈是全国奥数模拟题？完犊子！平时考90分没人管，这次可是奥数题，白莹莹这种学霸都只能考30分，我这90分岂不是要出大问题？但愿不是最糟糕的情况出现。曹老师，你要的试卷来了。谢谢胡老师了。谢就不必了。但曹老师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怎么突然给我们班来了个突击考试，而其他班级却没有？重点是，这份卷子可是全国奥数模拟题，你拿奥数题给那些普通学生做，这不是半道上拔气门随为难人吗？现在距离高考也就100多天了，该是给学生们加油打气的时候，而不是去打击他们的信心。胡老师，你先别急，很快我就会给你答案。哈，找到了，就是他，江南。江南，他怎么了？跟我猜想的一样，
哈哈哈，这是深山藏虎豹，田野卧麒麟啊！小子，这下藏不住了吧？曹老师，你在说什么啊？胡老师，你仔细看，这怎么可能？江南他居然得了90分，这可是全国奥数模拟题，连班长秦雨石都难以及格，他只写了10分钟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胡老师，你看看这个就知道了。这是江南从去年开始到上一次周考结束，所有数学考试的成绩变化。从图上可以清楚得知，他的成绩总是在及格线上下徘徊。但从上学期开始，他已经连续有12次考试得分90，丝毫不差。再加上这一回，就是13次。你不会以为这只是意外吧？连这次难倒一片的奥数模拟考，他还是90分。曹老师，您早就看出来了，江南这小子10有8九是在故意控分。之前我也只是猜测，悄悄探过他的底，但这小子藏得太深。但现在我可以肯定，他绝对是个数学天才。他是控分在90，而不是只能考90分，这两者之间相差何止万里！控分90，数学天才，90全都是90。语文也是连续12次90分。哎，苏雨，你哭什么？上午考试考砸了，待会儿怎么面对数学老师啊？又来了，还想玩这种凡尔赛？你一个堂堂数学科委员，除了外语拉差，哼，数学在全校都没几个人比得上。每次考完都哭丧着脸说考砸了，等成绩一出再亮瞎我们的眼，好掩盖你其他科中的拉垮。老子早习惯了，才不会上你的当。什么情况？李倩倩，你怎么也哭了？我上午考试也没考好，别说及格了，估计连30分都得不到。我去，30分，真的假的？李倩倩，你可学习委员啊！你平时闭着眼睛考个123都不成问题，怎么可能只有30分？今天流行学霸组团凡尔赛吗？一个哭就算了，2个一起演，怪瘆人的。也许他们真没考好，因为我也一样。这次的卷子实在太难了，我估计最多能拿50分，甚至更低。我去，不是吧？连班长都翻车了？秦雨墨可是咱们班第1学霸呀，他都只能考50分。一个说没考好是演戏，3个都当众哭了，这绝对做不了假。那题得变态到什么地步？好，真是太好了！你们想啊，如果连班长和课代表都翻车了，那咱们这次数学考试就是全班覆没，没人能及格。那意味着老子就算考个鸭蛋，回家我爸也没法拿别人家的孩子来削我了，法不责众啊，兄弟们！昨天那把游戏太炫了，完蛋了，白月英说的是真的。我只想安静的当条咸鱼，这下要把我架在火堆上烤了。起立！同学们好，大家都坐。江南同学，你先别急着坐下。我操，老曹你也太心急了吧！这就开场摊牌了？难不成我要直接摊牌，告诉他们我就是传说中的控分大神，你们都是战五渣？老曹绝对是故意设局，就因为我上课睡了几次觉，至于这么大鸡报复吗？真不讲武德。好了，上午的突击考试，相信大家心里都清楚，考的都不是太理想。什么鬼？点了我的名却不曝光我，硬生生把我晾在这儿。老曹这是要钝刀子割肉啊！不过大家也不要太灰心，毕竟一次考试失败并不代表什么。何况这次考试我给你们出的卷子都是去年全国奥数赛的模拟，所以你们考的不理想也是正常的。臭小子，让你平时上课睡觉玩游戏，还敢控分戏弄老师，先晾晾你，这就是对你的惩罚。那个曹老师，你说我们都考得不太好，那我们这次最高分是多少啊？这次全班最高分只有90分，最高才90，看来学霸们也翻车了，这波不亏啊！这么变态的卷子，居然有人能考90。曹老师，那这个考第1的人到底是谁啊？哎呀，这还用说，考第1的绝对是咱们的班长大人秦雨墨啊！那也不一定，比数学，苏雨一点都不弱秦雨墨，好吧？刚才秦雨墨和苏雨不是都说自己没考好吗？依我看，这90分也许是白英英的。不可能，白英英综合成绩还行，但论数学比秦雨米和苏雨差远了。难不成是学习委员李倩倩？学霸张浩也有可能啊。吵吧吵吧，
最好把所有人都猜一遍，这样就没人注意到我了，算逃过一劫。好了，大家都不要猜了。这次考试的第一，并不是你们说的这几位同学。啥？不是他们5个？怎么可能？居然能力压秦雨墨、苏雨、白嫣嫣、李倩倩和张浩夺得第一，班里还有谁这么厉害？而是一位一举突起的黑马。来了，终于还是来了！老曹，你最终还是要曝光我，甚至还想让众人鞭尸，真是心肠歹毒且不讲武德！靠！你们别这么看我呀，搞得我好像绝世美人一样。什么是控分？老子明明能考满分，却偏偏只考及格。笑看群雄为了成绩争得头破血流，这种低调的装逼可比龙傲天爽多了。但现在却被推到了人前。曹老师，您是说这次考试的第一名，这匹逆袭的黑马是江南？怎么可能是他？如果是秦雨梦、苏雨他们几个学霸考了第一名，我们还能勉强接受。就是啊，江南跟学霸完全搭不上边，他凭什么击败他们5个？老师是不是搞错了？没错，这次考第一的人就是江南同学。天了，真的是江南！这什么鬼？江南居然能力压秦雨梦、苏雨他们考第一，怎么会这样？他的数学不是一直跟我差不多吗？操，有这么看不起人的吗？真想告诉你们，在老子眼里就是战五茶。算了，双拳难敌98手，保命要紧。好了，大家也别太惊讶了。江南同学平时很努力，大家也有目共睹，所以他能考出这么好的成绩也是理所应当，大家就不带质疑了。我特意让江南同学站着，就是想好好表扬他一下，希望他再接再厉。靠！老曹算你狠，这哪里是表扬，分明是给我下套拉仇恨。我平日不是睡觉就是玩游戏，有个屁！努力完了，被顶到风口浪尖了，平静生活彻底结束。好了，江南同学你坐下吧。现在开始上课，把卷下去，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次考试的题目。淡淡的忧伤啊，感觉真别扭。好了，这节课就上到这里，没讲完的题明天继续，你们自己也可以课后先互相探讨一下。总算熬过去了吗？哦，对了，那个江南同学，在放学后你来我办公室一趟。妈的，老曹你还有完没完了？难道真要跟小爷杠上不成？我操！江南牛逼了，不仅考了全班第一，击败班里众多学霸，还得到了曹老师的特别重视，以后数学课上的红人非他莫属了。说实话，这次考试的题目真不是常人能做，我就算看了答案也不懂。难怪连班长都只得了50分，校花30分，真不知道江南是怎么一枝独秀，考到90这种逆天分数的，简直变态！而且他考试还睡觉了。66666，好家伙！南辰，老师交代，你是不是隐藏的学霸？真没想到，你之前说这次考试能中格，居然是真的。我才考了30分，你却考了90，相较而言，你才是真的学霸啊！运气都是运气，我可不是学霸，只是恰好之前做过这些题而已。原来如此，我就说一个平日考试只能及格的人，怎么会突然考全班第一？原来是之前做过。这等于提前知道了答案，跟作弊又有何区别？终于有人捅破这层窗户纸了，我就说他怎么可能第一？就是平时都不及格的人。苏雨，放你娘的狗臭屁！你他妈在说谁呢？男生考第一凭的是自己本事，怎么能是作弊？怎么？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事先知道答案不就是作弊？我这个平时数学领先的，这次都才考了20多分，他江南凭什么考90？要我说，既然早就做过试卷，还背了答案，就应该拿满分才对。可结果却只是堪堪及格罢了。不行的人，永远都不行。苏雨说的没错，江南绝对作弊了。这场考试根本就不公平，而且作弊都只考了90分。看来学渣就是学渣，永远成不了学霸。苏雨、张浩、唐甜甜，还有黄四海、吴大军，你们别乱说，江南他没有。话说，你们嫉妒心未免也太重了吧？还是心胸狭窄，见不得他人优秀？我说我之前做过这些题，那是我低调，但我低调并不代表我好惹。你们能闭上臭嘴最好，若闭不上，我不介意帮你们一把。行了，犯不着跟他们生气。哼，都是一群贱骨头。男神，这次考试你应该不是作弊吧？毕竟你比班长秦雨墨还多出40分。死胖子，你看我像是作弊的人吗？
都是老曹惹的祸，考太高连好兄弟都起疑心了。江南，我相信你。谢谢。我也相信。快看，咱们4班当之无愧的第一学霸，班长秦雨墨居然主动去找江南了。他平时学习那么刻苦，脸都熬憔悴了，今天怎么有空去找倒数第一？江南，这最后一道大题我怎么都算不出来，你能跟我讲解一下吗？班长，你数学那么厉害，应该没必要问我吧？何况别人都以为我作弊来着。不，你不可能作弊。这次考试的模拟题都很复杂，需要十分缜密的逻辑思维分析能力，尤其是最后一道题。如果你缺乏这种能力，就算给你答案你都记不住。所以，作弊是没用的。内行看门道，外行看热闹，忽悠其他人简单，但忽悠秦一墨这种拿学习当饭吃的学霸却难了。江南，难得还有咱们班长不会的题，你就大方给他讲讲吧。这可是骄傲的大班长呀，常年班级第一，别人提到他就是天之骄子，凭什么每次考试成绩我都得被他压过一头？现在居然求着我的好基友，这种感觉真是说不出的酥爽。这题目乍一看简单，但如果没有缜密的逻辑思维，根本解不出来。我都得了鸭蛋，江南居然拿了满分，怎么？难道不愿教我呢？你是讨厌我，还是怕教会了我，下次考试我就再次超过你了？得了，注定是躲不掉了。其实这题很容易。什么意思？对啊，这题还能怎么解？无非是分3种情况。装什么大尾巴狼？我看他怎么原形毕露。最后一道压轴题，连秦雨墨都不会，他一个学差能解出来？首先，若 x 等于 y， 则 x 的平方加 3x 是完全平方数。其次，若大于 y， 由此可知 y 是奇数。若 x 小于 y， 同理，综上所述。我明白了，原来是这样设定的。江南，谢谢你，你数学的确很厉害，尤其是你的逻辑思维分析能力非常强。这怎么可能？几个呼吸就解出来了？莫非江南真的是学霸？他过去一直在隐藏实力，连班长都甘拜下风，我们真错怪他了。男神不愧是男神，这小子绝对是作弊走了狗屎运，我不信。江南，你刚才太棒了，连班长都被你镇住了。几操物六，我先睡会儿，下课叫我。那个江南同学，这道题老混混讲了，但我还是不太懂，你能手把手教教我吗？男神，还有我，我这道大题也不会。哎呀，倩倩，这题我会。江南累了要休息，我来教你吧。可是我想听江南同学讲嘛。没天理呀！先是白大校花，又是班长，现在连学习委员都沦陷了。老铁，你这是要把全班的白菜都拱了，不给兄弟留条活路啊！这小子以前天天上课睡觉，跟个透明人似的，怎么突然这么忙？宇哥，你看他那得瑟样，瞎猫碰上死耗子解出一道题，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哗众取宠罢了。江南，敢不敢跟我比比下周的摸底考试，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实力鸿沟？不比，滚！别打扰我睡觉。下节物理课马上开始了，谢老师布置的作业，大家赶紧交一下。哎呀，快！谢王爷的作业要是没交，麻烦可大了。就是，谢老文不发脾气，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江南，全班都交了，你的作业呢？没写。我操，男神这是飘了呀！连他的作业都敢明目张胆说没写。江南，下节就是物理课，你不交作业，我看谢老师怎么收拾你。无所谓，交作业是不可能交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交。张浩，你别急，江南他可能是忘带了，明天补上行不行？不用替我解释，班里不交作业的多了去了，就算交了的，有几个不是互相抄的？大家谁不是心知肚明？某些人以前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今天偏偏跑来故意找茬儿。白大校花，甭搭理他。江南，你别冲动。可是谢老师那边……好，江南，这可是你自找的，作业没写还如此理直气壮。你给我等着，待会儿上课我都要看看谢老师怎么治你这个刺头。等着就等着，还有半分钟上课，不睡是王八蛋。谢老师，这次物理作业班里50人，我只收了49本，还有一个人态度嚣张，说没写，坚决不交。谁没交？江南，睡醒了没有？给我站起来！老师，怎么了？你为什么不交作业？没写。为什么没写？因为太简单，都会。真是吹牛皮不打草稿，还太简单都会。他以为他是谁啊？即便是班长秦雨墨和物理课代表张浩，也不敢说自己全都会吧？更别说全校第一的秦风了。他江南哪来的脸？哼，哗众取宠罢了，跳梁小丑一个，看他待会儿怎么收场。原来真是个脑子进水的蠢货。
看来之前我们是错怪他了。男神你牛逼，你可真敢说！就不该跟这种傻子置气。兄弟，我只能在心里祝你好运了。完了，这回真要完犊子了！江南的数学是厉害，可这是物理啊！谢王爷绝对要发飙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好一个太简单，都会。你觉得太简单是吧？行，那我随便出几道题考考你如何？你若都能做出来，那别说作业不交没事，就连你上课睡觉我都不再管你。但如果你做不出来，随你惩罚。好，来，你不是自信什么题都会做吗？那就看看这道题。我操，这是什么变态题目？动身耗时，这和熊的颜色有必然关系吗？根本是牛头不对马嘴，完全无解啊！条件确实太严重了，这绝对不是正常的物理题。男神，这老顽固摆明了是在故意刁难你啊！这题谁能做得出来？江南，你要不还是服个软吧？奥利给！连我这个课代表都毫无头绪，某些大言不惭的人，怕是要当场原形毕露喽。怎么，没思绪吗？这样，我给你降低一点难度，你从黑白灰棕4个答案里随便选一个吧。以上答案我都不选，熊是无色。这江南怕是猴子请来的逗逼吧？江南你就不要在这哗众取宠了，不会做就不会做，还说什么熊无色？老师都给了选项，你连蒙都不会蒙吗？根本没有这个答案不说，世上哪有无色的熊？无知且狂妄，以为把大家逗乐了就可以免受惩罚吗？哼，要知谢老师也是有脾气的。就是啊，你最好赶紧认错，别耽误大家时间，我们可还要上课呢。真是飒痞一个，还无色，你怎么不说熊是透明的呢？赶紧滚去走廊罚站吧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江南，你简直无可无药。等等，掉进洞里的时间，重力加速度，老谢要发飙了，江南你死定了！够了，都别说了，江南的答案是正确的。什么？江南答对了？怎么可能？4个选项里根本没有无色这个答案啊！这也能答对，太不可思议了吧？难道是谢王爷在故意放水包庇他？老师，这世上哪有无色的熊？你可万万不能心慈手软，饶过江南啊！没错，绝不能饶过。对于江南这种不交作业还理直气壮的害群之马，必须严惩不贷，必须非将他罚站到哭不可。哼，真是无知啊！江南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说谁无知呢？我说你们又怎么了？居然连无色熊都不知道，难道不是无知吗？真是天大的笑话！这世上只有黑白灰棕等颜色的熊，哪来的无色熊？若真有，我今天直接把这桌子给生吃了。既然你要吃，那我也没办法，毕竟那北极熊不就是无色吗？怎么可能？北极熊明明是白。说你无知，还真是无知。北极熊的白色，不过是在阳光折射下造成了一种视觉效果罢了。实际上，它的毛发是空心透明的，根本没有颜色。你连这都不知道，还敢自称学霸？你胡说八道！江南说的没错，根据题目给出的重力加速度数据，这只熊掉落的地点在北极，而北极熊的毛发确实是无色的。物理课代表，这桌子你是打算清蒸还是红烧？北极熊是无色的，江南是不是睡糊涂了？就是，谁不知道北极熊是白色的？这简直是3岁小孩都知道的常识。真的，江南说的是真的。签簿上说北极熊毛发真是无色，什么？竟然真的是无色？这怎么可能？瞎猫碰上死耗子了。江南，就算北极熊是无色，那又怎样？你凭什么证明这就是这道物理题的答案？这还不简单？老师出的这道题其实考的是重力加速度和纬度的关系。根据公式 ，h 等于1/2乘 GT/T， 其中 h 是4.916，t 是1秒，代入进去很容易算出 g 是9.832。这是北极或者南极队的重力加速度，而南极没有熊，自然是北极熊，所以熊无色就是答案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原来跳梁小丑竟是我自己，这解题思路太绝了，讲得这么透彻，就算是头猪也能听明白啊！竟然干脆利落避开了我特意挖的4个假答案陷阱，看来我过去是看走眼了，这小子有点本事。好，不错，你的思路很正确。不过这道题确实不难，只要转换一下思维，很容易解出来。你若真有本事，就把这第2道题也解出来看看。哦，那就放马过来吧。尼玛，直接看晕了，又是加速又是减速的，这简直是地狱里释放出来的恶魔题。江南不是牛逼吗？赶紧做出来看看啊！我就不信这题你也会。答案是 B。这
速度也太快了吧！老谢才刚写完题目啊，绝对是瞎蒙的。他以前物理成绩在班里根本排不上号。答案是对的。我操，江南又做对了，怎么可能那么厉害？连我都没来得及动笔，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基础得深厚到什么地步？江南，说说你的解题思路。很简单，三车位移相同，平均速度以最快，自然以车耗时最少。继续啊！怎么得出以最快的？说完了，就这么简单，真没了。你他妈倒是说清楚啊！这跟没说有什么区别？揪心死我了！老师，江南的思路真的对吗？对，完全正确。来，江南，我们继续看下一题。一杯浓橘子汁加冰刚好满杯，冰块完全溶解后，液面是溢出、下降还是不变？这还不简单？冰的密度小，化成水体积变小，肯定是下降啊！选 A， 将会溢出。竟然选 A！ 等等，冰漂浮在浓橘子汁上，受阿里米德原理影响，溶解后确实会溢出。他居然瞬间就看穿了陷阱。对的。再来，容积 0.5厘米释放的圆筒倒插水池，平衡是筒内空气 0.4厘米上，大气压球等同10米高水池。这条件给的太诡异了，到底怎么列方程？2.5米。老师，男神答对了吗？江南，真没想到，我教了30年的书，居然也有看走眼的时候。我操，真答对了！这可是物理竞赛的预赛压轴题啊，比高考压轴还变态！我连题目都没看懂。心算秒答竞赛压轴题，这根本不是人类的大脑。谢老师，现在我能睡觉了吗？睡，以后我的物理课，你想怎么睡就怎么睡。太帅了吧！说好一起搞，你小子居然偷偷起飞了！老师，这些题也太简单了，根本没难度啊！要不你再出个难点的试试？这还简单，我连题目都没看懂。亏我们还嫉妒他，人家根本没把我们放眼里，我们就是战五茶。我算是彻底心服口服了。嫌简单是吧？好，好得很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物理题。这是什么神仙题目？已知物体绕蓝星做椭圆运动，总能量及动能与引力质能之和，是定量论账。碰撞后二者结合成的物体会不会落到蓝星上？第二问，如果发生在北极上空，结合体与蓝星相碰处的纬度是多少？江南，这道题够不够难？我操，老师要无敌啊！密麻麻半黑板，我看都看花了。卫星、太空碎片，这他妈也能弄到一块儿？老子看到动能失能就头晕。这根本不是高中生能做出来的题，我敢打赌，全班没人会做。就算是常年位列学校第一的超级学霸秦风，面对这题也得折戟沉沙。哼，年轻人太飘了，真以为我握不住刀了？这道题我不看教案都做不出来，我看你今天怎么收场。江南同学，请吧。既然你觉得没难度，那就上来给大家展示一下你的实力。那就如你所愿。粉笔给你，你上来解解看。只要你下课前能解出来，就算你真的厉害。下课前，谢老师这题可是竞赛压头题，他敢不敢上去都不一定啊。这么简单的题，无需解到下课，有半分钟足矣。看好了，解法一，第一问，根据万有引力和牛顿定律有总能量 mvv 方 Wn2 等于 me 加 mmv， 因为 r minute 等3347千米 d2， 所以结合物最后要撞上蓝星。第二问 cos b 等于负 0.7807， theta 141.32度，这是在北纬51.32度。接下来写法二。我操，这写的是什么啊？我连答案都看不懂，简直就是天书！妖孽啊，快收了你的神通吧！谢老师，这题确实挺简单的。20秒，不仅写出了答案，还用了2种解法，这小子到底是何方神圣？老师，题我做完了，你看看过程和答案对不对？这答案100%正确，而且这解题思路，好，这第2种解法比教案还要精炼简洁，连教案上都没有，绝了，牛逼啊！连教案都没有的解法，他居然自己推演出来了。老师，你还要出题吗？出题？出个屁的题！这已经是我压箱底的杀手锏了，再出有何用？不出了。那我作业不交没事吧？没事儿，以后都不用交了。那我上课睡觉呢？你尽管睡。我操，这还是那个向来刻板严肃、一丝不苟的老谢吗？作业不交，上课睡觉，老谢居然全答应了，太不可思议了。废话，人家的逆天表现，在物理一道上已经不能用学霸来形容了，得叫学神。对，这种大神的境界，物理作业对他来说就是小儿科。上课睡觉反而能降低我们的心理压力，
不然跟这样的大神一起听课，那战战兢兢的压力可不是一般的山大。不鸣则已，一鸣便是惊天动地，不愧是男神。学神，绝对的学神，实乃我辈楷模，典范666啊！男神牛逼，太帅了，真想现在就冲上去抱住他脑袋亲2口。嚣张什么？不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碰巧做对了一道题吗？就是，平时天天在后面睡觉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物理好有什么用？偏科照样是个废物，我看他能得意多久。江南，你确实很厉害，但我也不会差，要不了多久，我一定会追上你。好了，大家安静，继续上课。江南同学这节课可以自由休息，其余同学都给我认真点儿，多跟江南学习学习。我操，秒睡，一点都不含糊。谢老师让我们跟江南学习，学什么？学他上课睡觉，还是学他偷偷打游戏？人比人气死人啊！人家睡觉物理逆天，咱们熬夜做题还是个新手小白，说多了都是泪。上节数学课被老曹弄得心惊胆跳，差点忘了正事。精准控分90，系统任务早完成了。怪只怪这狗系统存在感太弱，不喊它都不出来。打开系统，超级无敌学魔控分系统为您服务。宿主江南，性别男，数学9级，外语9级，物理化学生物全科9级。效果：一目十行，过目不忘，举一反三。副作用：消耗精神力，需靠睡眠补充。难怪我天天困得跟狗一样。等等，我的数学控分奖励呢？狗系统，你敢吞我奖励试试？叮，恭喜宿主精准完成数学突击考及格分试篇。又是这些锦上添花的东西，我数学都满级了，给点实在的行不行？南哥，你这肚子叫的比下课铃还响，又饿了？别提了，最近新陈代谢太快，感觉能吃下一头牛。不过这次的重头戏应该是那个吧？系统更新数据。叮，系统面板更新完成，超级无敌学魔控分系统为您服务。终于攒够100积分了。叮，系统检测到宿主有多余积分，可抽奖1次，是否现在抽奖？叮，再次询问，是否现在抽奖？叮，你他妈的到底抽不抽啊？尼玛，这狗系统咋还急眼了？老子不就是想酝酿一下情绪吗？真是皇帝不急太监急，抽，给我狠狠的抽！叮，幸运大转盘抽奖开始。第一次抽奖会是什么神仙道具？豪宅、跑车，还是什么超自然能力？停！给我出神器！谢谢慧玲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啥都没抽到吗？尼玛，坑！这简直就是巨坑啊！抽奖概率完全随机，请宿主保持理智。理智？我看你就是故意报复，不就是平时忘了你的存在，没舍得用积分吗？信不信老子以后再也不抽了？叮，鉴于宿主第一次抽奖，系统特别赠送1次抽奖机会，请问是否立即抽奖？咋的？抽奖还能白送？你这算弥补啊？叮，再次询问是否抽奖，过时作废。抽，当然要抽，免费的，不抽是王八蛋。叮，幸运大转盘抽奖开始。叮，恭喜中奖，获得岩灵果1个，已存入系统物品栏，请宿主查看。让我看看这宝贝有啥用。岩灵果作用：服用后改善容貌，使人颜值在原基础上提升10倍，达到完美无瑕、灵气逼人的地步。提升10倍颜值，这什么鬼？我本来就是4般班草，再提升10倍，那走在上场还不得让人原地爆炸？这狗系统不会是故意想搅乱我平静的生活吧？快看，是男神，真的好帅啊！哎，你觉不觉得江南今天看起来特别有气质？对啊，不愧是咱们班草。听说他最近连成绩都在控分，简直深藏不露。看来我低做控分的事儿快瞒不住了，这平静的生活算是到头了。既然注定要火，那把颜值再拉满一点，应该也没事吧？不行，现在还在上课，要是当场变帅10倍，非把这帮人吓出心脏病不可。好饭不怕晚，等晚上回家再慢慢享用。好了，今天课就上到这里。太压抑了，这物理简直烧脑，真不知道江南是怎么学的。唉，人家那是神仙，咱们只能凉凉。那个江南同学，你醒了吗？张浩，怎么你又想找男神的茬？不是什么？我早就看你不是好东西，之前拿作业刁难男神失败，现在又想找啥理由？你记得上课的时候你说只要世上真有无色熊，就把桌子生吃来着，现在来的正好，赶紧兑现吧。话说胖子，你这就不对了。张浩什么时候说要生吃桌子了？就是他根本没说过这话。何况张浩找的是江南，不关你的事儿，你在这指手画脚的做什么？真是咸吃萝卜淡操心。
黄四海、胡大军，你们又想欺负人！身为男人，哪有让女孩子替自己出头的道理？张浩、黄四海、胡大军还有苏雨，你们难道真要跟我杠上不成？之前张浩说生吃桌子的事儿，全班可都听得清清楚楚，想赖也赖不掉吧？我本想着都是同学，算了，莫非真以为我没脾气？要么赶紧滚，不然我不介意跟你们好好玩玩。我靠，江南这气场也太吓人了吧！黄四海他们平时那么狂，现在跟孙子似的。那个江南同学，你误会了，大家都误会了。我不是来找麻烦的，我是来告诉你，谢老师让你放学去他办公室一趟。啊，还有，之前是我不对，在这里我跟你道歉。我没看错吧？物理课代表居然给江南鞠躬道歉了。他之前不是还想拿作业刁难江南吗？江南，我承认你物理很厉害，但我也不会差。我肯定会追上你的！笑死我了！这俩货还以为张浩要干架，跑来当狗腿子，结果主子直接投降了。操，真他妈丢人！走，还以为是青铜，原来连废铁都不如。算你小子走运，你等着，这事没完！我们绝不会善罢甘休，迟早弄你。哦，知道了，慢走不送。这俩战五渣，外强中干，就知道作威作福。江南，他们肯定还会惹是生非的。你小心点儿，两只乱飞的苍蝇而已，不值得放在心上。对我来说，睡觉才是头等大事。警告：宿主超强记忆力及悟性已满级，学习效率提升1000倍，当前精神力剧烈透支，强制进入休眠状态。唉，一目十行，过目不忘的副作用太大了，睡神这帽子一时半会儿是摘不掉了，可怜啊。So easy， 这个重点句型必须记下来。快输出，他也来抓了！终于熬过去了！下节体育课，兄弟们冲啊！男神，别睡了，上体育课去啊！没得办法，怎么就到体育课了？我还想睡到自然醒呢。胖子，今天外头太阳毒不毒啊？太晒我可不跑。不毒，江城这3月的春风和煦的很，暖洋洋的，打球绝佳！都给我跑起来，脚步别踏！嘟嘟，全体集合！老王今天表情不对劲啊，不会要搞什么魔鬼训练吧？同学们，你们距离高考越来越近了。江南，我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？之后的体育课虽然还有，但来操场上的机会估计不多了，所以今天做一次体测。嘘，不是吧？以后的体育课没法出来玩了，真是可怜啊！体测，正好，也让我看看这满级之后的身体素质到底进化到了什么地步。王老师，测完就能自由打球吗？兄弟们天天耍题，早就憋疯了。打球可以，但前提是体测给我及格。第一项，男生引体向上9个及格，女生仰卧起坐25个及格。第二项长跑，男生1000米4分35秒，女生800秒4分36秒。现在各就各位，开测。我操，四海哥猛啊，竟然做了17个，大军也是17个，这俩体能简直变态。王凯成16个，90分优秀。下一个，江南。丁，发布临时任务，本次体测请获得100分满分。满分？平时文化课考试你让我斯卡及格线低调做人，现在体测你让我做18个拿满分出风头。狗系统，你拿错剧本了吧？警告，请宿主不要误入本系统，否则系统将会做出适当的物理反击。惹不起，你是大哥听你的。不就是18个吗？干就完了。来吧，江南，我看你体能不错，引体向上居然能超过我和大军，想必长跑也不差。待会儿不是还有1000米吗？你有没有胆量跟我和大军比一场？黄四海、胡大军，你们是耍狗皮膏药的吧？整天没事找事恶心人。王胖子，这不关你事，滚开！你又不是江南的狗，用得着这么维护他吗？你们欺人太甚！黄四海、大军，找我茬可以，骂我兄弟，你在找死！既然你们要比，那就比吧。说说规则，怎么个比法？比法很简单，看谁跑得快就成。江南，我们也不欺负你，只要你能胜过我们俩其中一个，就算你赢。可以。男神，你万万不能跟他们比啊！别忘了，他们俩都是体育生，还是校田径队的，最擅长跑步。对啊，这2年的校运动会，无论是短跑还是长跑，他们可都拿了名次的。江南虽然引体向上厉害，但这跟跑步没关系啊，绝对被碾压。胖子，你放心，就这俩歪瓜裂枣，我肯定能赢。男神，你是疯了吗？我没疯，这2人跟狗皮膏药一样，我就是要好好教训教训他们，让他们长长记性。哼，口气倒是不小。既然你如此自信，那咱们不如来点赌注。如果你输了，就当着全班人的面向我下跪承认自己不行，如何？王四海，大家都是同学，你可不要太过分了。胖子，淡定，这赌注可以，只不过
若你们输了又如何？笑话，我们怎么会输？那万一输了呢？如果我们输了，同样当众向你下跪，并承认我们不行就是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大家可都听见了哈？江南是自愿跟我们打赌的，没人逼他。没错，待会儿他输了，你们都要来做见证。江南，你一个人高马大的书呆子，高中3年连运动会都没参加过，还想跟我们比跑步？今天定要让你知道什么叫不自量力！我操，男神是疯了吗？居然敢跟黄四海、胡大军比跑步！这俩可是体育上手，校运会上1000米都跑进过3分钟的，跟猎豹一样，这不纯纯降维打击吗？唉，男神估计要受虐出丑了。江南，不可以，你不能跟他们打赌啊！若是比学习成绩还行，但这跑步，你绝不是他们的对手。胖子，你刚不是和江南在一块吗？怎么不劝着点儿？我劝了，但我劝不住啊。男神，你刚实在太冲动了，要不我替你去跟黄四海他们服个软好了，总比待会儿输了被当众羞辱的强。对，趁还没开始，咱不比了。胖子脸皮肉厚，让他去顶顶。扎心了，老铁。不过为了兄弟，顶就顶了。胖子，莹莹，你们2个急啥？放心吧，我既然敢跟他们赌，自然有把握能赢。没事。可是，没什么可是的，反正赌约都下了，你们就看我怎么教训他们吧。老虎不发威，还真当我是病猫了。既然系统逼我必须在1000米也拿满分，才能拿到奖励，那教训这2个跳梁小丑，也只能顺势而为了。不过这是个难题，待会儿得算准了跑多少秒才不算太过惊人，万万不能跑得太快了，不然又出名了可不好。听说了没？黄四海跟胡大军跟江南打赌了。江南这不是找虐吗？极速双雄可是体育生，输了可是要跪地叫爷爷的。不赌，都过来集合。江南，你特么就是个傻狙，你就等着跪地认输吧。若不快上你20秒，我们都不叫极速双雄。接下来进行体测第2项，男生1000米，4分35秒及格。切记，安全第一，友谊第一。待会儿各跑各的，不能给别人使绊子。预备，开始！大军卡住位置，让那群弱鸡跑外线多绕点路。就江南那不自量力的东西，看咱们这次怎么将他碾压！这是谁？居然能跟上我和大军？虽然这才第1圈，咱们只出了8分几，但也远超那些孱弱的垃圾才对。我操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居然跟上来了！极速双侠，就这点速度？大军，别保存力量了，非得把这小子碾压进泥土不可！刚技能跟上，必是使出了吃奶的劲儿，干他！垃圾就是垃圾，现在我们全力以赴，你就吃屁去吧！唉，无敌是多么寂寞。大军，这回那小子连我们的尾气都吃不到。我操，海哥，鬼啊！这怎么可能？我们可是全力没以赴了！快看，极速双雄居然甩不掉那个江南！不行，绝不能让他超过！大军，加把劲儿！喂，我说你们速度很一般啊，跟蜗牛一样，就这也敢在我面前嚣张？要不你们再加把劲儿，再快一点，我还行，跟得上。你他妈是怪物吗？跑1000米，虫子还能说话，连气都不喘！大军，一起挡住他！小子，跑得快没用，今天非让你摔个狗吃多！不用你们挡，我自己跑开就是了。蠢货，跑到最外道，等于要多跑50多米，看你怎么死！海哥，他追上来了！外道风景不错，你们继续努力啊！疯了，这他妈绝对是疯了！男神牛逼！外道超车，硬生生拉平！江南太帅了，把那2个讨厌鬼按在地上摩擦！大军，你这不平不行啊，是不是早饭没吃饱？要不我再放慢点等你。江南，你别太猖狂！我操！大军你干嘛？黄四航，这也太客气了吧？不是说好比完赛再当众下跪吗？怎么跑一半就提前认输行大礼了？我操！极速双雄直接给男神跪了，这哪是跑步，这是单方面的精神摧残啊！都愣着干什么？快来几个男生，把胡大军和黄四海抬去医务室！男神真特么牛逼了，数学压苏雨，物理压张浩，现在连体育生都被他跑废了。看来我们以前都小看他了，这实力简直深不可测。这家伙到底还藏着多少底牌？
说他不是主角都没人信。男神牛逼，太牛逼了！我之前还怕你鸡蛋碰石头，没想到你直接把石头给碾成粉了。我兄弟要逆天崛起啦！基本操作，别大惊小怪的。江南，你实在太棒了，我还是第一次知道你跑这么厉害。你不知道的还多着呢。那以后你可得多让我见识见识。老师，黄四海和胡大军怎么样了？他们伤得重不重？话说这事儿可不能全赖我啊！我又不知道他们这么不经跑，自己摔倒在我面前的，我可一根手指头都没碰他。放心，黄四海和胡大军都只是轻微擦伤，没多大事儿。倒是你小子很不简单啊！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，就怕他们嗝屁了找我麻烦。要知道，黄四海和胡大军都是体育社长生，还是学校拔尖的那种，1000米曾多次跑进过3分钟，再练练，说不定能成国家2级。可你小子居然直接把他们玩虐了！至于这跑路嘛，我就是瞎跑，平日没怎么练习，只能算一般般吧。一般般？不，这可不是一般般了。刚才我看你跑得很轻松，显然留有余力。如果全力以赴，跑到2分40秒不成问题。平时不练习就这样，好好训练那还了得？你绝对是我带过学生里最好的苗子，以后拿个国家1级问题不大。依我看，你别上文化课了，直接转体育生跟我混，我保你上大学。那个老师，我别叫老师，以后叫我老王。哎，老王，可是我别啥可是的，你放心，有我给你特训，加上你这天赋异禀，一个成体恶体是跑不了的。事不宜迟，我现在就带你去找你们班主任办手续。哎，你别拽我啊，我还没同意呢，老王。啥情况？体育老师把江南拐跑了？那咱们怎么办？继续体测，还是直接自由活动啊？没错，让江南去参加奥数竞赛这事儿，胡老师已经答应了。你怎么能这样？老曹，江南是物理天才，你居然让他去参加奥数，你疯了吧？你才疯了呢！谁告诉你江南只是物理厉害了？这怎么可能？虽然我不是他班主任，但他其他学科成绩向来一般啊，撑死也就是中等水平，怎么可能既是物理天才，又是数学天才？实话告诉你，他不仅是数学天才，更是全能型超级学霸。你难道没发现，他过去每一科的每次考试成绩都精准踩在及格线上吗？我操，难怪他今天在物理课上一鸣惊人，原来他一直在隐藏实力。控分，这可是传说中的控分啊！这3年我居然被这小子骗得这么惨！谢老师啊，谢老师，刚才你劈老娘的时候不是挺能耐吗？现在还不是跟个二傻子一样，青筋直冒？等等，老曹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说江南数学天赋排第1？没错，我可是第一个发现他控分实力的伯乐。上午的奥数模拟题，他控分都能拿90，数学当然排第1。你胡说八道！江南明明物理天赋才是第1，我已经在课上亲自验证过了，4班全班男同学都亲眼所见。你才胡说！江南数学最厉害，物理最厉害，数学、物理。至于吗？作为他的班主任兼语文老师，老娘岂能不知他语文天赋最强？老娘都没开口，你们2个老古板争个屁呀！2位老师，你们先冷静。胡老师，跟你说个事儿，你可千万不要太激动。王老师，你现在不是应该在给我们班上赏鱼课吗？怎么跑我这儿来了？还带着江南，莫非他又犯什么事了？不，江南可没犯事儿，相反，他可是我发现的绝世好苗子。我带他来找你，是想让你赶紧给他办一下手续，把他转为体育生。从今天开始，他就跟我混了，文化课不用上了。王老师，你开什么国际玩笑？就江南这天天在课堂上睡觉的体质，能当体育生？胡老师，我绝对没开玩笑。今天的体测，江南在1000米跑中轻轻松松碾压了黄四海和胡大军那2个专业体育生。他要是全力以赴，跑个2分40秒绝对不成问题。稍微训练一下，9成把握能拿国家1级运动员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到时候成体、恶体随便挑，要是再拿点奖，护体、验体都不在话下。等一下，王老师，他在体育上真有这么厉害？纠正一下，不是厉害，是非常厉害。这是我带过所有学生里底子最好、体质最变态的一个。得，这下控分的事儿算是彻底兜不住了。胡老师，闲话少说，赶紧给江南走流程办手续。以后他跟了我保他上重点大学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放屁！江南是我发现的物理天才，凭什么去练体育？老谢，你起开！
江南明明是数学天才，要转也是进我的奥数竞赛班。各位老师，能不能先听我说一句？曹天元，你少在这大放厥词！我当体育老师这么多年，好不容易碰上江南这么个百年不遇的好苗子，你们凭什么扣着人不放？就凭他留在我们这儿，能有更好的前途。练体育怎么就没有好前途了？我今天非要把他带走不可！睁大你的眼睛看看，江南马上要去参加奥数和物理双竞赛，十有八九能拿国一，直接保送清北的超级天才，能重启咱们三中辉煌。你那个什么护体验体，拿什么跟清北比？双国一，保送清北，苍天啊，大地啊！给了他这么好的体质，为什么还要给他文化课的天赋啊？王老师，其实我来的路上就想跟您说，我没打算走体育。别说了，男神，你文化成绩这么好，怎么不早说？给了我希望，又给我绝望，男神误啊！王老师，您别走啊！江南，你现在哪里也不许去。来，咱们好好谈谈奥数竞赛的事儿。物理竞赛也得抓紧提上日程了。靠，什么情况？数学老曹，物理老谢，连班主任母老虎都在，这杀气绝不是鸿门宴啊！来得挺快啊，江南同学。江南，过来，跟老师说实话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数学你行，物理你也行，现在连体育都行，你到底还有什么是不行的？胡老师，您在说什么啊？什么行不行的？我怎么一句都听不懂呢？还装！明明是个全能型学霸，各科成绩都顶天了，却偏偏每次考试都要控分。完犊子，真被发现了！不过打死也不能认。要是承认了外语、生物、化学全在控分，以后天天被叫办公室，日子还过不过了？曹老师，您真误会了，控分是什么意思？这词儿我都第一次听，我就是个普普通通的差生啊！装？你还跟我装是吧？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！我已经把你这一年来每科每次的考试成绩全对比过了，门门卡及格线一分不多，一分不少。江南啊，一两次可以说是巧合，但十几次全科及格，你当我们这几个老骨头都是傻子吗？江南，你今天要是再不老实交代，老娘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灭绝师太。胡老师，冷静，暴力不能解决问题啊！江南，你还打算装到什么时候？胡老师，我装什么了？我真听不懂啊！哎呀，胡老师别生气嘛，江南不承认，肯定是有他的苦衷，你就不要跟他一般计较了。江南啊，现在这里也没有外人，你控分的事大家都心知肚明，何必藏着掖着呢？哼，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真当小爷是傻子？我倒要看看你们能耍出什么花招。好了好了，你们可别把咱们的天才给吓坏了。江南，你是天才，这点毋庸置疑。天才嘛，脾气古怪点很正常。你不愿被人关注，所以控分，能理解。但我希望你狂妄一点，比如今天在我的物理课上，你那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多热血沸腾啊！以后多干干。油盐不进是吧？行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江南同学，控分的事你不承认没关系，但下个月的奥数竞赛，你必须给我随便拿个国一回来。随便拿个国一？还有物理竞赛，到时候你也得参加。以你的水平，拿个物理国一问题也不大。我要求不高，语文没竞赛，但下周的高三第一次月考，你给我拿个全校第一，为班级争点光，这不过分吧？奥数国一，物理国一，还有全校第一，三位老师，你们这是要逼死我呀！我低调过个日子，怎么就这么难？拿不拿第一是我说了算的吗？我还得看着狗系统的心情啊！老师，这不太好吧？万一我考差了怎么办？你们可千万别对我抱太大希望。万一？不，这事儿没有万一。以你的水平，考个全校第一绝对没问题。除非你还想控分，想故意放水。若真是如此，事后可别怪我让你好看。你敢拿老娘当猴耍，老娘绝不会让你好过。你不是最喜欢上课睡觉吗？信不信以后所有的语文课我都专点你的名，让你睡不安宁？老师，你用睡觉来要挟我不好吧？上午咱们可是打过赌的，只要我数学及格，就再也不管我睡觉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身为伟大优秀的人民教师，你可不能出尔反尔。我是伟大优秀的人民教师不假，
但你也说了，是君子一言驷马难追，可老娘是特么的君子吗？总之，我就看你下周考试的表现。你若不能让我满意，我自有办法治你。上课点名只是其一，我还会让曹老师、谢老师在数学和物理课上轮流点你的名，甚至其他科目，我也会不定时去窗外视察，让你绝对没法合眼。我觉得胡老师这个提议非常好，有助于提高学生的专注力。物理课上，我也很乐意多给江南同学一些上台展示的机会嘛。你们简直不讲武德！若这还治不了你，那我就只能走最后一步，家访了。这杀手锏我是不想用的，毕竟打扰你父母也不好。可你不要逼我。算你们狠！我考还不行吗？小子，跟老娘斗，你还嫩了一点。老谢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看这小子在竞赛上大杀四方了。是啊，毕竟这可是咱们教出来的学生。夺命女魔头的鸡血汤，真不是一般人能消化的，头都给我念大了。狗系统，出来接课。何以解忧，唯有抽奖，赶紧把体测满发的奖励给我结了。丁，恭喜宿主精准完成体测满分任务，本次控分奖励结算中，系统面板数据已更新。宿主当前体质35，积分余额100，当前可抽奖次数1，总算有点安慰了。丁，系统检测有多余积分，可抽奖1次，询问宿主是否现在抽奖。抽，必须抽，免得你这狗系统又跟我急眼。你背地里给我穿小鞋，来点极品，来点极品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大力巧克力1块，已存入系统物品栏，请宿主查看。大力巧克力，这都是什么鬼名字？之前是岩灵果，现在是巧克力。你真把我当吃货了？打开物品栏，我倒要看看这破巧克力有什么用。岩灵果，服用后改善容貌，使人颜值在原基础上提升10倍，达到完美无瑕、灵气逼人的地步。这果子看着还算正常，那巧克力呢？大力巧克力，服用后增强体质，在原基础上永久提高10%。永久提高10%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难道是要让我像广告里那样恶货来一条？啥？这他妈是个啥？系统出品不是必属精品吗？居然还有副作用！多个也就算了，全当我是大胃寡。但后面这个缩小了100倍的1击是什么鬼？涉略号里藏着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这种不确定的定时炸弹，谁他妈敢吃啊？我现在体质35，已经远超普通人了。这破巧克力对我来说完全可有可无，打死我也不会碰那块巧克力的。原本我还嫌弃岩灵果没啥大用，现在全靠同行喷吐啊！不仅10倍提升颜值，还没丝毫副作用。等晚点回了家，我一定要把这岩灵果给吃了。南闪，王好人不是带你去找班主任，说要把你转为体育生的吗？怎么样，成了没？王好人比你先回一会儿，但只说了一句自由活动，便落寞伤感的走了。这中间不会出幺蛾子吧？没出幺蛾子，是我拒绝了王老师的好意。我对体育不感兴趣。啥？王好人要收你为弟子，你居然给拒绝了？我觉得自己考个大学没问题，不需要靠体育来加分，自然拒绝了。唉，多好的机会啊！就跟天上掉馅饼一样，只需要白捡。可你居然不屑一顾。当然，这也能理解。毕竟从你今天在数学课和物理课上的表现来看，你或许真能考上一所好的大学。但我就不行了，如果我能转为体育生就好了。可惜王好人看不上我。怎么，你很想当体育生吗？当然想啊！男神你是开窍了，但我还没开窍啊。如果正常参加高考，是肯定考不上的。但若能转为体育生，只要拿个国2，再努力考300多分，一个2本就少不了。要是能拿国1，甚至能冲一冲护体验体，到时候比清北也差不了多少。既然你有这心，就应该去试试。或许王老师会收下你，也不一定。不行啊，过去体测1000米，我都跑了3分10几秒。虽然也是优秀，但只要跑不进3分钟，王好人是绝不会收的，没希望。不，那可不一定。凡事皆有可能，没有做不到，就看你想不想去做。如果你信我，就把这块巧克力给吃了，补充一下能量，然后去找王老师测试。我保证你可以跑进3分钟。南神，你是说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好，那我听你的。好，去试上一试。
万一我跟你一样，也突然爆发了天赋呢？要不我给天赋呢？兄弟，但愿你待会儿跑起来不会怪我哈。江南，慢一点，车要来了！我靠，那不是校花吗？他居然在等那个咸鱼！别瞎说，人家俩住一个老旧小区，打小就认识。不过平时在学校倒是没见他们怎么说话，估计是怕老师叫家长。怎么，你还没回家？这不是等你吗？都过去好几辆车了，你再不来，我可就坐这趟走了。下次你先走，不要等我了，免得被人误会。谁专门等你了？我就是好奇，王大颖老师帮王胖子转体育生成功了没有？